矿区家属的苦乐生活，幸福和痛苦双交织，各自美丽的两位女性，她热情、青春、敢做敢当，带你了解大三线上的女人，就在新推荐。我们的矿区其实老公基本上都要下井，那个是一个高危的一个行业，每一次出井会不会出事儿，其实谁也不敢保证，就这种心理这种压力其实是给自己的，而且就这种东西是不可以表现出来的。你们应该去找他呀，你干嘛拦着我？白莲花，就是让你老公每次出去的时候都踏踏实实的出去，他们的付出都是淡淡的，就像白开水一样，又是离不开的，可是他又不是那种沸腾的水，真诚的说是特别特别的不容易。同为矿上家属，但剧中的两位女性也是各有千秋，绽放光彩。我觉得林雨萍她的性格应该像是辣椒，因为她热情、青春、敢做敢当，然后有一腔的热血，她愿意把她所有的能量放在一个真正需要她的地方。国家好不容易把我们都培养成才了，现在这么需要我们，祖国要建设大西南，我们年轻人不得冲到第一线去啊！我觉得她可爱，可爱在她并不是不敢迈出那一步，她有医学的知识，她要到大三线去了以后，我觉得她可能会把她身上的这种能量发挥得更大。吴大龙，我给你检查一下啊，能听见我说话吗？看来是被传染了，准备救人。医务室都还蛮简陋的，医生是更稀缺了，包括当地的老百姓对心仪的这种不理解，他有机会可以回去，可是他选择留下来，他把西医的东西带进去了，我觉得是给整个的西南奉献出了很多很多的爱。准备药水，这边交给你了啊。怎么了？难受啊。对于阿周来讲，林雨萍她也很崇拜，林雨萍在她眼里是一个知性的女人，善良的女人，什么都懂。我在这个剧中饰演的是一个苗寨的一个女孩，叫阿朱，她有特别有特色的就是苗族女孩的这种奔放、大胆、热情，她对自己喜欢的人敢于表达，敢爱敢恨。这个人命也够大的，都伤成这样了还能活过来。阿朱本身是山里的孩子，他对外界有一种憧憬和好奇心，他总想着自己能够走出大山，多接触一下外面的世界。方大哥，你们矿上都是用电灯啊，真厉害。三线建设完了，然后转型期那一段时间，等于说是大家都奇思妙想，看看有什么出路可以发展这个矿上。阿朱是回到山上，把苗寨的一些手工艺山货给带过来，能帮助这个矿上再重新开拓一个新的一个产物吧。这第三产还真是一条出路，回头我带上来福回一趟苗寨，多找一些手工绣娘、加工师傅回咱们矿上。我觉得她是一个特别简单又特别朴实，然后又很勇敢的一个女孩子。我觉得她是身上就是少数民族的女孩子都具备的这样的一个可爱的一个品质。暗夜，让夏天到我们家住段时间，她跟丽丽又是在一起上学，放学上学也方便接送。他们身上具备了中国传统女性的这种美德，提心吊胆的过日子，很艰难，但是为建设三线又觉得很幸福的一件事情，就是幸福和痛苦双交织。呼噜哇，滴滴哒哒哒哒，滚滴哒啦。